盘点沙雕发明的搞笑瞬间，给你们展示一下最新发明的一路通畅辅助马桶，设计非常的人性。每当我们便秘上厕所的时候，都特别的费劲，过大的物体卡在身体里，很容易把我们给憋死。当有了这款马桶，当我们便秘的时候，只需要坐在上面，然后启动开关，看到了吗？根本不需要自己用力，而且一次使用，终身有效，非常的好用。我们平时在用小拳拳教育男朋友的时候，由于物理的反作用力，很容易把我们的手腕弹骨折，非常的危险。于是我就发明了这款羞羞的铁拳，设计非常的人性，跟我的好朋友王哥来给你们说一下效果如何。非常好用。我们在公共场合内急寻找卫生间上厕所的时候，很容易遇到里面有人不出来的状况，很容易把我们给憋死，非常的危险。于是我就发明了这款限时共享卫生间，只需要关上门，它就会倒计时10秒，10秒以后它就会自动把里面的人请出来，设计非常的人性。让我的好朋友王哥来给你们试下效果如何。3、2、1。夏天到了，为了能够让我们女朋友多喝热水，我给她发明了这款健身水杯，设计非常的人性，在喝水的同时，还可以健身。最主要的是，在男朋友惹我们生气的时候，还可以教育男朋友，非常好用。天气逐渐的变凉，我们每次夜里起床去喝水的时候，都会把自己冻死一回，非常的危险。于是我就发明了这款夜里饮辅助器，设计非常的人性，给你们试下效果如何。当我们夜里口渴的时候，只需要张大嘴巴，非常好用。我们在惹女朋友生气的时候，女朋友经常叫我们滚远点，但是我们趴在地上直接滚，真心滚不了太远。于是我就发明了这款有多远滚多远辅助车，设计非常的人性。当女朋友生气叫我们滚的时候，我们只需要躺在里面，然后启动开关，看到了吗？不但可以往前滚，而且还可以往后滚，最主要的是还可以原地滚，有多远我们可以滚多远，非常的好用。这种普通的指甲刀剪完了指甲还会再次的生长，非常的不公平。于是我就发明了这款手自一体一剪梅指甲刀，设计非常的人性。要的王哥来给你们试下效果如何。剪，看到了吗？王哥这辈子也不用剪指甲了，非常的好用。我们在吃这种比较宽的食物的时候，怎么也放不进嘴里。前几天我就这么饿死的，非常的危险。于是我就发明了这款嘴巴放大辅助器，设计非常的人性，来给你们演示一下效果如何。使用的时候把它戴在头上，塞不进去的时候只需要按动开关，看到了吗？非常的好用。